台南今年小吃跃上头等舱餐点，鳝鱼意面塔可饼，口感滑顺的澳洲和牛。星宇航空与米其林三星主厨携手推出台湾味新潮法式料理，让世界看见台湾饮食文化。空厨上面的限制很多，所以我们在材料挑选的上面有经过了很多次的筛选。我们就是像刚刚三门车长所讲的，我们尽最大的可能，所有的材料都是拿台湾可以拿得到的。飞机餐是各家航空公司的亮点之一，星宇航空携手米其林三星餐厅推出全新头等舱餐点，台北飞往旧金山航班抢先上菜。国泰航空与香港知名意大利餐厅合作，推出一系列特色传统风味的意大利餐点。长荣航空十月则与米其林三星日本主厨及米其林推荐的粤菜餐厅合作。我们一直自诩我们自己是一个精品的航空公司，当然在整个服务上餐饮所扮演的一个角色是相对重要。那我们希望就是特别是在高商等或者是商务旅客方面来讲，都是我们极力要争取的客群。跨年及明年过年假期临近，星宇表示日本及东南亚航线询问度都相当高，民众夯出国，飞机餐点也成各家业者抢客焦点。新唐亚太电视林天星庄年节台湾桃园采访报道。